再说要用粮食换马的时候，长安就从空间放出了5袋当年在荣家薅来的大米。大衣掀开车帘给牧民看，车厢里堆放着5袋粮食，怪不得这小孩要坐在车厢外。牧民想了想，还是拒绝不了粮食的诱惑。1匹马换300斤粮食，不过这马必须得由我自己来选。牧民大哥呲出2排洁白整齐的牙，像是捡到了宝，哪有不答应的？这些马匹质量都一样，挑选哪匹都可以。长安觉得他们可以跟牧民大哥谈谈接下来的生意，他想多换些马，最好是能换100匹以上。长安拉了一下大衣的衣袖，大衣立马会意。大哥，我是个商人，我以每匹马400斤粮食的价格跟您换100匹马，您看可以吗？400斤粮食换1匹马，也是他们占牧民大哥的便宜。牧民大哥没有答应。小兄弟，不是我不想跟你换，你要的数量太多了，我做不了主。王庭是不允许牧民私下与商人交易的。以前有商人找过牧民私下交易，现在那个牧民已经被王庭剥夺了牧马资格，以牧羊为生。那我可以再用200斤粮食换您1匹次马吗？牧民先愣了一下，然后便抬头看向马群，正好看到马群里1匹瘦小的马儿被一群健壮的马排斥。他的马群里什么时候多了1匹病秧子马？不管了，算是天降横财，正好可以拿它换200斤粮食。他自是满口答应。可以，不过卖给你了，出了什么问题我可不管啊。行，没问题。只要是进了空间的动物，就没有不好的道理。大衣用500斤粮食换了2匹马，1匹品相很好，另1匹就跟病西施一样，随时有嘎的风险。交易完，大衣带着2匹马赶着骡车离开。莫名奇怪，他为何不把拉车的骡子换下来？不过好奇归好奇，他也没有多嘴询问，说不定人家是想着等骡子死了再换。大衣赶着骡车走远，放出神时，确认千米之内都没人。他把2匹马收进顾老六的空间里，高一给2匹马喂了些灵泉水，然后给他们关进了羊圈里，找来木料去了旁边空地搭建马圈。顾老六是在高一开始着手搭建马圈时回来的，回来就发现空间来了2个新伙伴，他还特意跑过去看了看。他随手给2匹马各扔了1粒丹药，看他们吃下去，他才出了空间。回到长安身边的顾老六变成了那个有事儿没事儿就喜欢上蹿下跳的老六，半点不见那神圣庄严的样子。闺女儿，爹回来了，你看我给你带什么好东西了。长安掏掏耳朵，他这一副离开好久的激动样子，让他怀疑是不是他去的地方时间流速与这里不同。接过他老六爹递过来的东西，一看之下不得了。爹干嘛去了？这芯片你从哪里抢来的？这老六不会是在离开的时间里跑别的位面去玩了吧？从一个奇奇怪怪的人身上抢来的，他能控制很多系统，不过全被我毁掉了。顾老六只是简单的说了一下东西的来处，没有过多解释。等大一有空就给他研究一下，说不定还能做出什么好玩的东西来。长安把芯片还给了顾老六，好像对这个东西没有多大兴趣。他随意的把芯片扔回空间，跟长安说道：我的神识发现了草原里有个系统，但是它跟以前我们毁掉的不一样。京城还有个闲鱼系统呢，怎么又来了一个？不是把漏洞给补好了吗？怎么还能进来？顾老六摸摸光洁的下巴，有些懒散的靠在车厢壁上。那是个心愿系统，走的是正规渠道。他觉得很神奇，这比许愿池里的王八还管用。爹，你是想去看看那个许愿池，不是那个心愿系统吗？去看看他的宿主是怎么替人完成心愿的。想到还没告诉大一他们要去哪里，顾老六连忙喊了声：大一，去呼延氏部落。辨别方向的事儿交给了大一。草原这么大，不管哪个方向都是一样的，很容易迷糊。他们离呼延氏部落很远，1-2天肯定是到不了的。
夜色渐浓，草原上的天空星光灿烂，像是抬手就能触碰。皎洁的月光照在静谧的草原上，晚风轻轻吹过，草浪随风起伏，显得十分惬意。夜晚的草原很美，但也很危险。顾老六把银狼他们4个和高一都放了出来。许久没有出来透气的4只，刚放出来就到处撒欢。有他们4只在，那些野狼都不敢靠近，省得他们出手处理，能省则省。长安看向蹦蹦跳跳的4只狼，觉得有点像他老六爹。爹，你看他们眼熟吗？顾老六不解，自己养的能不熟吗？你再看看像不像你？5似主人形。在闺女眼里，她先是狗狗，现在又变成了狼，不知道以后又会变成什么。她可真是物种多样化呀，没有把银狼他们收进空间，让他们在外面多撒了几天欢，直到快遇见牧民才把他们收回去。不收回去不行，顾老六怕他们去扑人家的羊，这可不是野羊，扑了是要挨打的。长安放了些生活物资出来，以防他们要吃饭时正好遇见牧民。米面都拿了很多出来，他们准备多换些马匹。运气还不错，天气一直很好，没有下雨，也遇见了几个放马的牧民，但不是谁都愿意跟他们换的，他们好像对中原人特别不喜，有种天然的敌意。长安想不通这种脑回路，他也懒得费心去想，不换就不换呗。一路上他们已经换到了10匹，即便后面换不到也没事儿，空间里的马可以自行繁殖。他们在草原上行走了1个月，才到达呼衍氏部落。看毡帐就能区分出普通牧民与贵族。普通牧民的毡帐矮小，进门都要弯着腰；贵族的毡帐奢华大气，像一座小房子。他们用毡帐建起了一座小城，这是呼衍氏部落的权力中心，管理着草原以东的牧民。一辆骡车突兀地闯入部落街道，大衣醒目的中原装扮立即引起了巡逻士兵的注意。巡逻士兵举着弯刀将骡车围住，高大健硕的头领上前询问：你们是从何而来？所谓何事？长安看了看那人，又看了看他家老六爹，这一对比，他爹像只小鸡仔。他想回答那人：我们是从东土大唐而来，去往西天取经。阿弥陀佛。创业队伍人手刚好配齐，大一就是全能型人才，可配大师兄称号，队伍的代言人也是他。您好，我们是出来游历的商人，不小心在草原迷路了，可否请大哥行个方便，让我等在贵宝地借宿些时日，实在是赶路累得慌，就想先休息几天再走。带他们去见族长。呼衍氏族长的毡帐在街区的最中心，他们在大门口停了下来，不用别人说，5人自觉地下了骡车。帮客人看好骡车。是。小兵接过大衣手上的缰绳，牵着绳子去了另一边。顾老六带着长安跟上士兵头领的步伐，大一和高一落后一步跟上。刚走进院子里，就有一支羽箭向他们射过来。走在最前方的头领不慌不忙地抬手接住了羽箭。巴尔斯，你好厉害，又被你接住了。乌营小姐。巴尔斯，你怎么带中原人来呼衍族？乌营小姐，请注意您的礼仪。巴尔斯不冷不淡地训斥了一句，手上的羽箭随手还给了乌营，带着顾老六他们继续往前走。这位叫巴尔斯的男人应该不只是巡逻兵头领。乌营被他训斥后，都只敢在一旁撅嘴生闷气。长安不知道这乌营是个恋爱脑，巴尔斯是部落里的勇士，又得呼延族长重视，长得也英俊，部落里许多女孩子都喜欢他，这些人中也包括乌营。但是巴尔斯对谁都是拒绝的，就算乌营是族长的女儿，也是一样的待遇。巴尔斯让顾老六他们在外面先等一下，他进毡帐向族长汇报情况。巴尔斯，有何事？禀族长，族地来了4位迷路的中原旅人，属下不知该如何安置，请族长示下。他恭敬地向族长行了个礼，与刚才在外面给乌营的态度完全不同。这种小事你自己看着办，
巴尔斯行了个礼，退出毡帐。他淡淡的对郭老六说道：跟我走。郭老六这时正好找到了那个系统，在呼延族长大的女儿身上，她名叫萨仁。在乌营未出生之前，她是呼延族长最宠爱的孩子。乌营出生之后，呼延族长的爱就转移了，然后就上演了一出贵族姐妹相互残害的故事。萨仁被害死之后，怨气太重，找到了许愿系统，任务者接了他的任务。现在萨仁就是任务者。原主萨仁的第一个愿望就是让乌营嫁给奴隶，第二个是远离呼延氏，去中原生活，第三个愿望就是让他爹当不成族长，并再也没有翻身的机会。原主没有见过中原的样子，但他听商人说过中原很美，他想去看看，并生活在那里。知道了系统在谁身上就行，他又不是来搞破坏的，纯粹是无聊来吃瓜。郭老六弯腰抱起长安，就跟着巴尔斯离开，牵着骡车等在外面的小士兵见到他们出来，他立即把骡车送过来。不知道要走多远，郭老六和长安上了骡车，大一和高一也坐上了车辕，只剩下巴尔斯走路。他眸光微顿，这几人给他一种奇怪的感觉，或许并不是迷路，而是刻意来这里。一丝暗光从他眼底划过，他心思微转，把顾老六他们安排在了离呼延族长家最近的客毡帐，安排的近点才能更好的监视他们的行为。顾老六和长安是无所谓住在哪里，有个毡帐就行，当然没有也可以，他们不挑。你们就住这里，有什么事可以来找我。巴尔斯说完就大步离开，大一刚到嘴边的谢谢又咽了回去。长安打量了一下毡帐，有20平的样子，里面布置得很简单，一张大床榻，一套椅子和矮机，就这样没了。爹，你是不是找到啦？在呼延族长的大女儿那里。郭老六把长安放在椅子上，他在床上滚了一圈，趴在那儿一动不动。长安的神识扩散出去，正好听到任务者跟系统在聊天。统啊，快想想办法把乌营嫁出去吧，我实在是不想待在这儿了，这些人身上的味道太上头了，原主他爹竟然想让我去跟那个快死的老客还联姻，太丧心病狂了，我怕没忍住直接超度了他们。宿主，再等等，乌营3天之后会算计巴尔斯，到时把人给他换了就行。长安想到刚才在呼延氏族长家见到的那个少女，娇俏可爱，年龄看上去很小，他要算计那个大块头，这么生猛的吗？他继续听萨人跟系统聊，然后又听到个劲爆消息。筒子，你有查到老头子的把柄吗？有的，宿主，呼延族长跟好几位家臣家的女眷有染，原主三哥的小儿子其实是呼延族长的儿子，应该是原主弟弟，而不是侄子。我去，原主三哥的头顶比这草原还绿啊，怪不得老头子更偏心三哥一家，原来是因为小儿子呀。何止是原主三哥绿，全呼延族的人把草原顶头上了。原主二叔的正妻是呼延族长的情人，他的3个孩子都是呼延族长的。统啊，监视好老头子和乌营，该出手时咱就出手。任务者特别兴奋，好大个瓜，他做完任务回去又可以爆瓜上头条了。长安觉得脑子有点不够用，这呼延族长是把全族都睡了个遍呢，他是怎么做到没被发现的？接下来的几天，任务者和那个系统都很安静，长安和顾老六也没有天天待在毡帐里，这里也是有集市的，不过不是每天都有，好像是每隔3天开一次市。集市在城西，卖什么的都有，奴隶像牲口一样用绳子拴在路边，等待贵族来挑选。长安还看到了中原商人，不过不认识。有商人在与商家商谈收购皮毛，也有商家在商谈玛瑙的价格。长安在一个摆满玛瑙和玉石的摊子前，看中了一块南玛瑙原石和一块红玉原石头。他拉了一下大衣的袖子，无需言语，他马上就知道长安的意思。大衣上前拿起那2块原石，询问摊主：
请问这2块原石价格几何？摊主见过大一他们，前些天就来了，一直住在族长家斜对面。他以为他们是族长家的贵客，摊主相当的客气，还带着点讨好的意思。客人要是喜欢，送给您把玩便是。见摊主这态度，大一心思微转，就猜了个大概。他没有解释，不过也没有占摊主便宜。100两银子可以吗？见大一没有要占便宜的意思，摊主也不好硬塞，这个价格没让他吃亏，连忙点头说：哎，可以可以。高二上前付了银子，直接给的一锭金子。推主笑眯眯的接过。客人走好。长安牵着顾老六的手，正在东瞧瞧西看看，又听到了系统和萨人的说话声。统啊，看到那个小孩了没？宿主说的是哪个？就是那个头上绑着小揪揪，天哪，他好有钱！你看他鞋子上的珍珠，有大拇指那么大个儿，他好可爱，好想抓，好想偷回家养。你说我打得过他爹吗？死心吧，宿主，你养不起他，你也打不过他爹，你的私房钱买不起他鞋子上的1颗珍珠。萨人跟系统的交谈，顾老六也听见了，那激动的尖叫声把他吓了一跳。怕这疯女人真偷他崽，急忙弯腰抱起长安，紧紧地搂在怀里。闺女儿，我们回去，有人牙子。长安被他护得严严实实的，小胖脸都挤变形了，说话声音有些含糊不清。爹没啊，快放开我！顾老六低头一看，有些心虚的松开了力道，不过还是一直抱在怀里。他现在是看满集市的人都像人牙子，实在是萨人太激动，他那2眼放光的样子，像是马上就要上来抢一样。集市上很多人的目光都落在他们身上，他还以为是他长得太好看了呢，原来是闺女儿太可爱，他们都想偷他的崽。众人心说，本来是看你们有钱，你这一动倒是让我们看到了这么个大胖姑娘，还真好看，拿儿子出来换，不知道行不行。顾老六抱着长安快步走出集市，只差跑起来了。萨人有些遗憾，统啊，他们怎么就走了呢？我都还没有上前打招呼认识一下呢。他们好像是中原人，不知道能不能当个邻居啊？宿主，他们是被你吓跑的。我什么都没做呀，他都还没上手抢呢。你跟疯批一样的表情，正常人看到都想离远点。这天没法聊了，有劲。他们回到毡帐，顾老六才放开长安，还不放心地叮嘱道：闺女儿，你以后不能一个人出去啊，遇到像刚才那个人那样的就快点跑。爹，有没有可能人家只是在开玩笑呢？这是丢崽丢出后遗症了。不可能，看他那表情就知道他是真想抢。那疯女人看上去想把他干掉，好抢他闺女。长安回忆了一下萨人当时的表情，是有点疯批的样子，确实需要远离。他安抚了一下顾老六，摸摸他的头。爹放心，丢不掉。结果一个没注意好力道，把他爹的头按到实木的椅背上，咚的一声，磕的声音有些响。顾老六的脑瓜子嗡嗡的。闺女儿，想换个爹也不用急于一时。那个还没有控制好力道。长安伸爪想替老六爹揉揉，顾老六条件反射的移开了些，没让他碰到。闺女儿，爹的头不经锤啊，要不你换个人，大一和高一都行。长安见他没事儿，就转身坐好，拿了袋油炸红薯片出来吃。大一和高一也分了些。油炸食品容易上火，但它香啊。见到吃的，顾老六也不抱着自己的头缩在角落里了，像是被鱼罐头钓出来的大橘。4人围着小矮鸡，咔嚓咔嚓吃得正开心。毡帐外就传来了萨人那偏中性的声音：我是族长家的萨人，可以进来拜访你们吗？他在外面吸了吸鼻子，红薯的味道。系统，那个位面不是没有红薯吗？宿主，可能是我的数据库出了问题，
所以漏掉了这个信息。姬国很早以前就有红薯了，不过是小部分人在种植，4年之前才开始了大规模发展，还有土豆和棉花。大衣走出毡帐，客气而又疏离地说道：姑娘见谅，我家公子和小姐现在不方便会客。啊，哦，好，打扰你们了，那等他们方便了我再来。大衣放下了毡帐帘子，没有马上回内室，在门口站了会儿，等萨人走了，他才离开门边。萨人又在心里尖叫：啊，筒子，那个护卫长得好好看，像漫画里走出来的贵公子，刚才怎么没发现呢？这货随时都在犯花痴。宿主，明明那个小崽的爹更加好看，你怎么不对他犯花痴？系统大为不解，那人长得太好看，不似人间客，他有种让我不敢犯花痴的气质。萨人心里还在嘀咕一句，连直视他我都不敢了。那你还敢打人家崽的主意，还想干掉人家？这下换系统尖叫了，我口嗨还不行啊！萨人和系统吵闹着离开，毡帐内的顾老六却想打他一顿，惦记他的崽惦记上门来了。这里有个随时想来抢他崽的人，顾老六不想在这待下去，反正也了解的差不多了。什么任务者替原主惩罚坏人，然后替他过完这一生，这样做有什么意义？活着的时候自己立不起来，死后付出代价许个愿，让别人替你活。不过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无奈之处，他不予置。夜半时，一道凄惨惊恐的尖叫声划破云霄。昨儿傍晚时正好变天，晚上的天空黑沉沉的，没有半点星光。长安睡在空间里，顾老六把空间给屏蔽了，他没有听到。毡帐离呼延族长家很近，顾老六没有防备的被这声尖叫吓了一激灵。他散出神时，那不堪入目的场面差点闪瞎他的眼。男人丑得惊天动地，女的如花似玉，刺激啊！庆幸屏蔽了空间，没有吵醒长安。萨人跟系统有些疑惑的交谈声传入耳中：统啊，不是要等到丑时才行动吗？怎么子时就出事儿了？宿主，那个巴尔斯不简单，他知道了乌营要算计他，提前布好了局。原主的心愿今天晚上应该能完成俩。系统的话音刚落，便有人大喊：巴尔斯造反了！巴尔斯造反了！巴尔斯带着人闯进族长家，气势汹汹地下令：把呼延氏所有族人全都绑起来！巴尔斯，你长！他话还没说出口，就被人一脚踹翻在地，并堵住了他的嘴巴，捆起来。呼延家的重要护卫已经叛变，留下来的那些都是墙头草和怕死的。这场谋反就像小孩子过家家一样简单，当然简单归简单，巴尔斯想坐上部落首领的位置，还得经过天可汗的考验。一晚上就在各种吵闹声中过去。呼延族长送绿帽子的事儿，在第二天也闹得沸沸扬扬。呼延家的大小姐失踪了，乌营嫁给了奴隶。不嫁不行，她已经不是族长家二小姐了，已经成了奴隶的女儿，正好门当户对。长安午饭时才出空间，知道了昨天晚上发生的事儿，以为是萨人做的。那任务者下手还真的是快准狠。不是他做的，是巴尔斯，他早有谋反的心思，阴差阳错无意中帮任务者完成了任务。顾老六斜靠在椅背上，微眯着眼睛看着长安小口吃着大馒头。他感觉闺女手上那个馒头比他手上的这个更好吃，然后他就从长安手里抢了过来，3两口吃完。确实更好吃，是甜的。他手里这个是没有味道的，高一区别对待。长安看着自己空了的手，再看向他老六爹，他是怎么摊上这个爹的呀？爹，桌子上不是放着还有吗？你干嘛总喜欢抢我的？长安的声音都拔高了几分，就是这小奶音没什么威慑力。顾老六放下手里的馒头，那个不好吃，闺女，你吃的那种甜馒头还有吗？学会挑食了？没有啦。
你把这些吃完，下次让高一给你做玉米馒头吃。长安小胖手指着碗里的2个大馒头，不可以浪费粮食。闺女的话顾老六一向会听，拿起馒头继续吃，跟吃老鼠药一个表情。爹，你说是巴尔斯做的，为什么原主那是他们造反？受任务者的影响，事情发生了转折。顾老六没有多解释，原主萨人的一世与任务者这一世是完全不同的，当然就会发生不同的故事。长安了然，懂了，蝴蝶效应。爹，我们是不是该回去了？回吧，接下来的热闹不太好看，这里应该会内乱，肯定会有人反巴尔斯。不适合再玩下去，顾老六把长安、大一和高一全扔进空间，拿出圣衣服就离开了毡帐。等巴尔斯想起他们，叫人来请他们时，那里早已没有了他们的踪影。听说人已经离开，巴尔斯摆摆手让人下去，没有多在意。走了也好啊，本来他也是想让他们离开，这里接下来会相当不平静，不适合做客。顾老六刚回到岛上的房子里，就有人在敲他们家门。高二大哥，高二大哥在家吗？是找高二的，不过他们不在家，不知道去哪里干活了。先把长安和大一、高一从空间里放出来，他才不紧不慢地去开院子门。院门打开，见出来的是个陌生人，门口的少年愣了一下。这位大哥，请问高二大哥在家吗？我找他商量点事儿。高二不在家，有什么事你可以跟他说，他叫大一。顾老六把大一介绍给了少年，然后就带着长安去了海边。他感应到海边有个有灵气的东西，少年是来找高二谈瓦片生意的。是的，高二在长安他们出去的这段时间又烧制出了瓦片，他们的生意规模又扩大了些。不过他们都是3天打鱼2天晒网，更多的时间是在地里或是进了山里。哪怕是经常缺货，少年也想做这门生意，实在是太有赚头了。他只替高二卖了3次瓦片，就赚了有40-50两银子。这是块肥肉，不说全吃下，咬2口还是可以的。大一是在院子里接待的少年，给他倒了杯茶。请坐，喝杯茶，慢慢谈。少年觉得眼前的男人与高二他们不一样，他有些紧张，一时竟不知该如何开口。小兄弟是想在镇上开铺子，还是卖一批拉一批？大一的声音温润如风，让少年少了些紧张感。卖一批拉一批可以吗？我手上银子不够，等我赚够买铺子的银子，我就在镇上开家砖瓦铺子。可以。大一没有为难他，怎么卖都是卖，只要卖得出去就行。高一对生意没什么兴趣，他扛着锄头去了地里干活，红薯差不多能收了。父女俩在一块大岩石下找到了那个有灵气的东西，是一块雕刻着麒麟图案的玉佩，应该是涨潮时冲过来的，或许是那场台风留下来的出海人的遗物，极品的翡翠，灵气浓郁，只有在蕴含着灵气的玉矿才能开采出来。顾老六反复看了看这块玉佩，两面都是麒麟图案，一个字都没有。他递给长安，闺女，来，把上面的灵气全吸收掉。长安接过去，刹那间玉佩就变得暗淡无光，当然普通人看不出来，它还是一块精雕细琢的美玉。顾老六把没有了灵气的玉佩扔进空间里，想要继续寻宝。闺女儿，我们再找找看还有没有。你把神识散出去，什么宝贝找不到还用得着亲自去找？长安觉得他很幼稚，他又不是3岁小孩了，还陪他玩寻宝的游戏。那多没意思呀！不通过任何力量寻来的宝贝，才能体会到寻宝的感觉。如非必要，他不喜欢用神力，就这平平淡淡像个普通人一样去寻找生活的乐趣才好。他向长安撒娇：哎呀，闺女儿，去嘛去嘛。长安跺跺小短腿，试图抖掉全身的鸡皮疙瘩，面无表情地揉了2把小胖脸，不情不愿地跟着他老六爹去寻宝。
夕阳下的海边最美，没有五彩斑斓的浮光，只有梦幻般的红橙黄留在了天空。一大一小在海边这里挖挖那里找找，宝贝没找到，海鲜倒是捡了不少。长安捡到很多漂亮的石头，他都扔进了空间的水池子里。幸运的捡到个大海螺，可以当个装饰品放在房间。大大小小的贝壳又捡了些，以前捡的都还堆放在角落里，本来是想做风铃的，但每次都偷懒。今天想等明天，明天想等后天，然后就一直没有做成。爹，你看这石头像不像小鱼？长安捡起水里一块天然的类似鱼的石头，顾老六凑过去仔细观察了一下，还真像条小胖鱼。他随手扔进了自己空间里。爹，放我空间里不行吗？放爹这里，等以后再放你空间里去。长安感觉就像是小朋友的红包，父母说先放他们那里，等以后长大了还给你，然后就没有然后了，长大后自己都忘记了。他们在岩石堆里各种扒拉，收获最多的是海鲜和石头。听到高一在喊他们吃饭，这才摆手提着小桶回家。来找高二的少年早已离开，出去干活的高二他们也已经回来。下午他们去了山里砍树，想把砖瓦窑用木墙围起来。高二往长安和顾老六的桶里倒上些清水，海鲜都是活的，可以养着明天吃。就算已经是秋天，岛上还是很热，他们的晚饭是在院子里吃的。天色渐晚，繁星点点，明天又是个大晴天。天气好就好干活，一大早全家人去了地里挖土豆，长安和顾老六也参与其中。昨天没在海岸边找到宝贝，顾老六失去了寻宝的热情，还不如挖土豆有成就感。挖一颗出来就有一大串，长安在地里升起了火堆，原地烤土豆吃。接近中午的时候，昨天的那个少年赶着牛车过来了，跟着一起来的还有个青年，两人长相相似，应该是兄弟。小绵羊，你今天要拉多少瓦片呀？先说好了，我这里没多少存货，要多的话还需要等些时日。高二大哥，我不叫小绵羊，我叫肖绵，有3000片吗？有，不过牛车一趟应该拉不完。更何况还是头老牛，之前给肖绵卖的是他们送去镇上的，但是他们嫌麻烦，就告诉了他可以开铺子，他们给送货。如果不开铺子想售卖，就得自己来拉货。我们可以多走几趟，镇上没有牛卖，我们就在别的村里买了头老牛，等多赚点银子，就去城里再买头好的。要买牛？高二双眼突然晶亮，想到空间里一个大牧场的牛，这不就是生意路子吗？哎，小绵羊，想开个铺子卖牛吗？我在山里养了几10头牛呢，你可以从我这里倒腾过去卖啊。不等肖绵说话，他兄长明显更有兴趣。高兄弟，此话当真？当真，我还能骗你们不成？他们一边往牛车上装瓦片，一边谈卖牛事宜，两样生意他们都要做。高二告诉他们，岛的对面有一个大国，眼光要放长远些。肖绵的兄长有些畏缩，他觉得在岛上他们都不一定能做好生意，去别的地方肯定是不行。与他不同的是，肖绵的眼里全是对未来的期待，是想要扩展新地图的征服欲。梦想再大也不妨碍他现在用老牛拉瓦片，还是要从底层爬起。3000瓦片，他们来来回回拉了5、6天才全部运走。收完地里的红薯和土豆，大一他们又开始烧制砖瓦。砖铺子的老板在县城开了家分铺，这供应量一下就大了起来。一家人包括长安都去了帮忙，长安就是去玩泥巴的，顾老六倒是个干活的主力军。人家7个都是在帮他们父女俩赚银子，他和闺女儿该帮忙的时候还是要帮的，长工也不能一直压榨呀，到时候造反可怎么办？忙忙碌碌的日子总是过得很快，一大家子认认真真的干了3个月活，存了些砖瓦，这才放假休息。当然在休息前，他们还要做好砖瓦坯子备用。肖绵经常到这里来拉瓦片，他觉得在这个地方安家很好，所以就找了高二说这事儿。
他也想到这里来建个小院子住。高二看上去是有些憨，但他又不是真傻。他们这一大家子身上全是秘密，不适合有邻居。当然高二也不会直接说不行，而是告诉他，你知道大海风吗？能把树连根拔起的那种。知道。萧眠也突然想到了这个问题，家人的安全比他的喜好更重要。他不知道高二他们为什么住在这里会没事，也不想去深究，他只想赚钱发大财，让自己的父母能安享晚年。萧眠搬家的事儿不了了之，然而事儿是一桩接一桩，没有领地被入侵的事儿，他们的砖瓦技术又被人盯上了。盯上他们的正是南部掌权者郑氏家族的人。察觉到有麻烦上门，顾老六快速在周围布置了一个阵法，把这里的一切都隐藏起来。等一大群人在那个砖铺老板的带领下来到海岸边时，放眼望去，只有荒凉的海岸，无人问津的沙滩。哎，这怎么可能？明明就有人的呀，有烧砖的窑，有种了庄稼的土地，还有房子，我不会记错的。砖铺老板冷汗直流，明明是很热的天气，但他却感觉浑身冒着凉意。怎么会没有呢？那跟他交易的人又是谁呢？跟着一起来的郑氏家族的人没有相信他。你是不是想要替那群外来者隐瞒？二爷，您息怒，小的真没有隐瞒，就是在这里啊。香面也知道，他经常来这里拉瓦片。对，香面还可以找香棉。去，把卖瓦的萧棉带过来。郑二爷点了2个下属去找他，去找萧棉的2个下属正好在半路碰见他赶着牛车往这边来。萧公子，请跟我们走一趟，我们二爷有请。萧棉不认识眼前这2人，疑惑地问道：你们二爷是何人？找在下有何事？我们二爷是南城郑家的二爷，至于何事，你去了自会知晓。萧棉心里暗骂了声晦气。他不会武功，无法反抗，只能跟着走。不过这路是越走越熟悉，这不就是去高二哥家的路吗？那个郑二爷在高二哥家。直到见到人，再看了眼周围的环境，他立即瞪圆了眼睛，满眼的不敢置信。聪明如他，很快就知道了那个郑二爷找他干嘛，于是他立即演了起来，一副见了鬼的样子，脸色清白，汗如雨下，说话都哆哆嗦嗦的。怎么回事？不见了！他这种下意识的反应把郑二爷唬得半信半疑，砖铺老板更是吓得半死。他连忙拿出随身携带的契约，只听他惊叫一声，砰的倒在了地上。郑二爷的下属上前捡起掉在地上的纸，随意的瞥了眼，吓得他手也哆嗦了2下。纸上的字迹呈暗红色，与其说是字，不如说是某种符号，他们根本看不懂。郑二爷接过纸突然就自燃起来，吓得他急忙扔出去。这下是不信也得信了，事情太诡异，人跟鬼做交易还做成了。现在他们又得罪了那些鬼，断了人家的财路，那他会不会遭报复？他自己把自己吓出了身冷汗，带上下属匆忙离开。萧眠也有些忐忑，不过他没有走，而是去了原来装瓦片的地方等着。至于晕倒在地的砖铺老板，没有人搭理他。这种诡异的事儿是大一干的，用了点小小的幻术。不过这个砖铺老板是不能再合作了。当然，如果他们还想继续在这里住下去，那就要先解决源头问题。郭老六就喜欢这种从源头解决的，干一票够大一他们卖几辈子砖瓦。爷，大火前先查查那个郑氏家族，你的公道不够扣。长安也怕薅错好人，这郑二爷的人品代表不了整个家族，再好的大家族里都会有几颗老鼠屎，不能一竿子就把人家的锅掀了是不？萧眠还在外面等高二，长安便让他们出去看看，理由让他们自己编。别编太离谱啦，吓傻了可就不好。等在外面的萧眠傻愣愣地看着大一和高一从海里出来，
要说怎么做到的，还是那句话，幻境障眼法。两人都来到了他面前，他都还没回神。大一和高二异口同声：完了，吓傻了。正想着该怎么解决时，就听他大叫一声：大一大哥，原来你们住在海里啊！你们是把房子搬回海里了吗？这兴奋的小表情，激动的语气，换他们不知道该怎么反应。你先回去，过段时间再来。大一没有解释为什么，但是萧眠自己会脑补。他想应该是海里有事儿，等办完事儿就回来了。听大一说还愿意跟他做生意，萧眠就开开心心地赶着牛车回去。走的时候顺便把砖铺老板给捡走了，不过没有送他回镇上，而是在半路扔了下来。不讲信用的坏蛋，赚钱了你还出卖人家，就在这里喂虫子吧。萧眠走后不久，砖铺老板就醒了过来，看到自己不在海边，而是在半路，以为真的遇见了灵异事件，吓得大叫一声，连滚带爬的从地上起来，跌跌撞撞的往镇上的方向跑。这边顾老六也展开神识，把郑家的祖宗18辈都查了一遍。怎么说呢，3代以前他们还是个正直的家族，虽然也有1-2个纨绔，但没有真的垮掉。从郑太爷那一辈开始，郑家都开始往歪了发展，上梁不正下梁歪，现在的郑家3代就是最好的例子，欺压百姓，强占平民家产，不仅如此，还草菅人命，对百姓随意打杀。闺女儿，我们现在就出发。这次7个傀儡全带上，去的地方不远，7、8天就能到，房子都隐藏起来了，不用守着。换了大二赶骡车，不能只带着人家大一嚎。他们经常外出，对于怎么走很熟悉。经过小镇时，大一把砖铺的砖全收回了空间。砖铺老板眼睁睁看着那些砖消失不见，吓得人一口气没提上来，两眼一翻又晕倒在地。骡车没有停留，很快就出了小镇。山路非常的颠簸，又走得快，长安实在是受不了这抛来抛去的感觉。他进空间里待着了，顾老六又没进去，他坐得稳如泰山，一直在看外面的景色，好像在观察什么。空间里的各种水果又成熟了一茬，长安就像老鼠进了米缸，挨个吃了一圈，撑得躺在草地上一动不动。新鲜芒果吃腻了，想吃芒果干。大一，他躺在草地上嚎。大一在远处的田里收稻谷，听到长安的招呼，身影一闪就到了他面前。他跪在地上，把长安抱起来，放到了桃林的竹榻上，然后才温柔询问：小主人要大一去做什么呢？长安捧着小胖脸，翘着小脚脚，大一真的是好温柔。晒芒果干。好的呢，那要等大一收完稻谷哦。好哦。大一轻抚了一下长安的发顶，又回到田里继续收稻谷。长安在微风徐徐的桃林中缓缓入睡。顾老六没在外面待多久就进来了，见长安在睡觉就没打扰他，像只猴一样在果林里上蹿下跳。父女俩一个德行，每样果子都尝了一遍，不管好不好吃都要咬一口。他在长安的旁边又放了一张竹榻，就连那躺下去摸肚子的动作都与长安一致。一大一小在桃林里睡得天昏地暗，大一他们收完庄稼又摘水果，忙的是团团转。还好不用纯手工收获，不然傀儡也遭不住啊。大一做了香喷喷的米糕，父女俩闻到香味儿，眼睛都还没睁开，人先起来了。桃林里摆放着餐桌竹椅，还有高一精心准备的晚餐，水煮肉片、凉拌青瓜、香辣大虾，还有鱼丸，中间有一盆白白的米糕。见是要干饭了，父女俩鞋都没穿就跑过去在餐桌前坐好。高一给大二另外留了一份出来，他们可以放心吃。一顿晚饭大家都吃得心满意足，父女俩因为睡了个白天，这会儿是完全不困。爹，我们去晒芒果干。顾老六顺着长安拉着他的力道去了芒果林。长安不想吃有骨头的芒果干，所以摘下的芒果还得去骨。有大一他们在，
制作芒果干并不麻烦，忙活了4个时辰，这一茬的芒果都制作成了芒果干。大一他们休息了2个时辰，又把能晒成干的水果都做了些果干出来。他们在空间里吃吃喝喝，种地做果干。高二和大二轮流赶骡车，路上没有停顿过。他们比原计划还要早2天到达南城。大二找了一家离郑家最近的客栈安置，街上弥漫着一股干海鲜的腥味，哪怕是进了房间也能闻到。长安以为没人出海捕鱼呢，原来他们是从别的海岸出海。顾老六拎起长安，又把他塞进了空间里，带着大一和大二出了客栈。他们直奔政府，隐匿了气息，与周围环境融为一体。街上来往的行人并没有发现他们，他们没有走正门，而是直接翻墙进去。顾老六嫌麻烦，定格了时间。3人穿行于偌大的政府，值钱的、有用的、隐藏在地下和暗处的，全都收进了空间。他们还找到了10多箱的地契，全是百姓的田地。顾老六双手结印，箱子里的地契瞬间消失，然后出现在了百姓们的家。地契肯定是没有精准发放的，反正是给了。要是地契与自己所持有的田地不对等，那他们就自己去相互换回来吧。郑家的宅子太丑，他没有看上，相信他闺女儿也看不上。把一切能薅的都薅干净后，就把郑家的宅子全拆了。宅子是木质的，拆下可以当柴烧，这下他们又可以好几年不用砍柴。屋顶的瓦片是旧了点，不过还可以废物利用，可以低价出售。离开前把郑氏嫡系一脉全变成了傻子，旁支有个人品还行的，顾老六就放过了他。当然也只是放过他和他自己的财产，别的一根毛都没有给留下。3人走出郑家废墟，顾老六恢复了时间运行。郑家的下人看到眼前被拆的宅子，傻了的主家脑子有些转不过弯来。第一反应是他们的工钱怎么办，然后立即反应过来，主家废了，他们得另谋出路。200-300名家仆在废墟里翻找，希望能找到些值钱的东西，能够抵他们这个月的月银。被顾老六薅过的地方，老鼠路过看到都要泪目，不可能还能找到什么值钱的东西，1粒米都没给他们留。如果是好人，他肯定是会留的。长安在空间里翻看刚收进空间里的东西，这个郑家最多的就是粮食，有10多万斤，有些都长没了。金银珠宝还没有荣家的1半那么多，长安瞬间就失去了兴趣。爹，那些没米怎么办？交给大一他们处理。他们在客栈住了几天，百姓们知道了郑家倒了后，倒是开心的。得知郑家嫡系一脉全傻了，那就更加开心了。联想到莫名出现在家中的地契，都默契的没有声张，无声的跪在地上磕了3个响头，心中默念：谢神明保佑。无聊的在空间里抖脚的顾老六突然弹坐起来，然后盘腿闭目打坐。长安看的是一愣一愣的，不知道他这又是闹哪样。看到他老六爹身上散发出的白光，他惊讶地用小胖手捂住嘴巴。信仰之力，真是无心插柳柳成荫。他爹终于是不再冒黑烟了，这算是洗白了吗？不是，怎么就洗白了呢？缺德事儿干多了，冷不丁干件好事儿，他就上岸了。长安抹了把小胖脸，感觉就跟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差不多。他要向他老六爹学习，不怕缺德，有上岸的方法。顾老六睁眼就看到他闺女小胖脸上露出猥琐的笑，他立刻离远了点，这不太正常的样子，有点危险。长安觉得比起郑家人，那3家算是很好的了。顾老六一番查探下来，另3家确实是不错，没看到什么欺压百姓的问题。他们的目光都不在百姓身上，而是放在了海岛外。格局不同，发展前景就不同，这也是郑家一直在走下坡路的原因。爹，回去不啊？长安趴在水池子边玩水，顾老六在一旁抓蚌取珍珠。回。
顾老六目光不经意的一瞥，就看到他闺女儿伸着胖脚丫子在灵泉池里滑了。闺女儿，这口灵泉是用来喝的，现在成了他闺女儿的洗脚水。胖脚丫子尴尬地缩回来，长安又往旁边挪了挪，离远了些。你又没告诉我啊？瞧瞧，多理直气壮呢。就2口灵泉，大的给你泡澡了，这口又被你洗了脚丫子，你还说你不坑爹？我空间里有干净的，再说这是活泉水，让它流动几天还是能喝的。长安抱起自己的胖脚丫子看了看，没什么问题呀，白白胖胖的像个发面馒头，好想咬一口怎么办？怕自己真咬一口那得多疼。他连忙放下。爹，你看这些粉珍珠是不是比以前的更大颗？比他老六爹的大拇指还大个。空间里喝过灵泉的当然要比野生的品质好。顾老六拿起一颗洗干净，然后把长安项圈上的玉锁取下，换了一颗粉珍珠镶嵌上去。爹，你觉得这样好看吗？他总感觉怪怪的，还不如那块玉锁好看呢。好看，我闺女最好看。顾老六摸了下他的发顶，继续抓棒取珍珠。他们是第二天清晨离开的客栈，那时天刚微亮，大一赶着骡车疾驰而去。回去和来时一样，他们都待在空间里。一路上大一和大二轮换赶车，没有停歇。回来时速度又快了几些，比去南城时还要早1天到家。解决了郑家，顾老六就把房子周围的阵法撤掉。萧眠再次过来时，又看到了和以前一样的屋舍、田地和砖窑。他心中更加确定大一他们定不是一般人。高二问他，我们有一批旧瓦片，你要拿去卖吗？要，不过价格方面，高二哥可以便宜一些吗？比新瓦便宜3成。旧瓦片在他们回到家时，就已经从家间里拿了出来，放在了放瓦的棚子里。这会儿正好带萧眠过去搬，不过萧眠有些忐忑。高二哥，你这个价格给的会不会太低了？他喜欢赚钱，但也不想以让别人吃亏的方式来赚。放心，我不会亏，不然也不可能让利这么多给你。大一他们都一起去了帮萧眠搬瓦片，长安和顾老六带着简易的钓竿去了海钓。长安不是个有耐心的人，钓个3分钟就坐不住了。有其女必有其父，当然反过来说更正确。父女俩坐下没一会儿，就把钓竿插在了岩石缝里，然后开始跑东跑西。一个浪潮找过来，长安被兜头浇了一身，接着第二道浪把他拍进了水里。顾老六跑上前提起湿淋淋的闺女，这水没法抖干净，只能把她扔回空间里。进了空间的长安就跑去了那个他经常泡澡的灵泉池。顾老六眼睁睁看着净化过后的灵泉石又泡了颗大胖闺女，此时的他有些心累。闺女儿，我给你在旁边挖了个小池子，里面还放了能让池水变暖的石头。我变成龙的时候不就是泡了这个吗？可能是在这个池子里泡久了，形成了一种本能反应。那是因为只有这个池子能装下你，现在你变小只了，就去旁边的小池子里，水没有这么深。哦。然后爬上岸，转身扑通翻进了隔壁小池子里。顾老六屏蔽了空间，也让大一他们暂时不能进去。他抬眼看向远处的海面，一艘大船正向这边靠近。他爬上岩石，收起钓竿就往回走。萧眠早已拉着瓦片离开，他重新开启了隐藏阵法，岸边的屋舍和田地、砖窑再次消失。长安在空间里洗好澡才出来。爹，你干嘛呢？来了个麻烦。顾老六一口一个红薯丸子开炫。什么麻烦？长安想学他一口一个，但是红薯丸子太大，只能小口小口的吃。玉眼睛的黄毛应该是商人，
长安吃完一个红薯丸子才想起来还有洋人这回事。你不想跟他们打交道啊？不想，他们的形象让我想起一个让我很讨厌的东西。具体什么东西他没说，总不能告诉他闺女儿仙界有只绿毛鸟，大言不惭地说等他成神后他要睡了他，然后他把那只鸟的鸟毛给烧了，那只鸟成不了神也打不过他。这些就不必跟他闺女说了。长安点点头，没再说什么。他看着碗里最后一个红薯丸子被他爹拿走，低头看了眼自己手里的半个，果断扑上去抢过来先咬一口。爹，我只吃了一半，整碗都被你吃完了，别人家的爹都会让着自家的孩子。顾老六当作没听见，低头就把长安啃了一小口的红薯丸子吃掉。别人家的闺女儿都知道孝顺老父亲。长安看着空了的手，把手上的油全抹老父亲衣服上。大姨，我要吃土豆饼。大姨在砖窑那边远远地应了声。好。海上航行过来的大船停靠在沙滩边，他们有些疑惑地看向海岸上，那里空无一物。是他们看花眼了？一行人下船到处看了看，发现有人类的痕迹，但是没看到附近有人居住，他们可能是停靠错了港口。黄毛的同伴问他，要另寻港口吗？先看看，有可能前方就有城镇。黄毛带着同伴找到了去镇上的那条路，路上有牛车走过的痕迹，都是萧绵来拉瓦片时压过的车轱辘印记。等黄毛他们走后1刻钟，顾老六就带着长安跑去了沙滩，上了人家的船参观。闺女儿，这船应该很结实，你说造这样一艘船要多久呢？爹，你别想了，你造不出来。长安想到了当年那艘被鱼拍烂的船，直接灭了他的希望。有那时间捣鼓船，还不如去别的海岸找渔民买一艘呢。顾老六没在意长安的打击，他想到个损招。闺女儿，我们用他们的船出海玩。我们把船开走了，你让人家怎么办？我们又不是不回来，回来就把船还给他们。不行，要出海我们可以去买小渔船。没得到闺女儿的支持，顾老六有些蔫儿，在床上溜达了一圈，好像也没那么好看。算了，不是最好的，配不上他。父女俩稀奇了一会儿就回家。长安想到了一直没有做的风铃，他把贝壳搬出来，这个任务就交给他老六爹了，手里有活干，他就不会想作妖。爹，你把这些小贝壳都做成风铃。啊，要系铃铛吗？顾老六拿出些银铃铛，也不知道他怎么就收集了这么多的小玩意儿。不要。长安没打算系铃铛，贝壳被风吹过时，它们互相摩擦，本来就会发出声音，系上铃铛就有点太吵了。接下来的时间里，顾老六老老实实的在凉亭里做手工，长安却越看越不对劲。除了第一个是正常的风铃，他老六爹竟然用贝壳做出了八角弓铃。他好像在哪里听说过八角弓铃是镇邪的，不过是铜铃。这贝壳做的应该就只有观赏价值吧。不过也有意外，老六出品必属精品，他向长安炫耀。闺女儿，那长安想还避什么邪？咱家最大的邪就是你自己。郭老六做手工做上了瘾，随后又找来材料做宫灯，再雕刻了些小玩具。黄毛他们沿着车轱辘的痕迹一直往前走，走了1个时辰还没看到人烟。他们迟疑了，与黄毛并行的金毛不想继续走下去。哦，阿诺德，我们不能再走下去了，我想我们需要换个港口。阿特利，我想你是对的。一行人又往回走，等他们回到沙滩，已经天都黑了。本来是想在沙滩上露营，又怕会涨潮，就回了船上。夜里太黑，不好辨别方向，他们打算明天再走。而身处结界内的长安他们，该吃吃，该喝喝，完全不受影响。屋檐下挂上了风铃和宫灯，这座小院子在夜色下更加有意境了。
本来很正常的一座农家小院子，愣是被顾老六捣鼓出了阴森森的感觉。每个宫灯里都放了一颗发着绿光的珠子，大晚上猛地一看，还是蛮吓人的。长安早上起来时，那艘大船已经离开沙滩，周围的结界又撤了下去。长安一时头脑发热，想进山看看。爹，我们去山里看能不能找到新的食物。行，走吧。只要说是去找吃的，顾老六都会很快答应。这次只带了大衣，他和顾老六一人背着个背篓。这边的山植被生长茂密，山里也比较潮湿，山的外围都被高二他们薅了一遍，没什么有用的东西了。他们继续往深处走，在一棵小树旁，长安看到了野萝卜。长安很惊讶，野萝卜应该是在西南地区，亚洲北部才有生长，怎么跑到南端来了？这是户口迁移？他把野萝卜拔出来。爹，种你空间去，让它长种子出来，以后我们又可以多一种蔬菜吃。闺女儿，爹不喜欢吃蔬菜，要不别种了。郭老六觉得吃菜就跟吃草一样，他还是更喜欢吃肉类。萝卜猪肉丸子你吃不吃啊？吃。他麻利地把野萝卜种进了空间，除了刚开始找到的那颗野萝卜，后面就没再找到什么东西了。遇见的不是有毒，就是不能吃，可能是季节不对，山上能吃的野菜并不多。长安记得有蕨菜，但是现在没有见，没什么收获，爬山都没劲儿，在山里溜达了一个时辰就下山了。许久不见的大爷又冷不丁地窜出来，说好的不到历劫结束都不再来了呢。你以为我想来吗？北地也就是流放之地，那里有座镇妖塔，有人破坏了塔里的封印，叫你爹去帮忙封印一下。你打算付多少功德？想我爹去打白工，门。哎呀，我们是一家人，怎么能算这么清楚呢？这叫互相帮助。这个位面的天道又不是你，按正常程序，那什么塔的妖如果现世的话，不该是天道选定的那个人去救世吗？关我爹什么事儿？要什么事儿都是我爹去干，那就要那什么天选之子有什么用啊？让我爹去当救世主啊！你们别跟我说什么只有我爹能封印那个塔，怎么能破坏封印就不能封回去？搞笑！不给满意的酬劳就不去，反正你也打不到我爹。还有啊，老头，不在你管辖范围内的事你少管，天道缩在后面让你上，你就屁颠屁颠的来啦。你们俩关系就这么好，好到可以让亲儿子去给别人当垫脚石。在长安看来，这个位面既然有天选之子，那么不管发生什么事，都是天选之子该去解决的。天选之子在家当吉祥物，要让他老六爹去干活，还不想给工钱，想什么美事儿呢？他爹就是个路人甲，还帮他们摆平了那么多事儿，不能逮着一只羊使劲薅啊！自从上次天道那老头算计他老六爹之后，他就一肚子火，想锤死他。小老头看长安气得小胖脸一鼓一鼓的，真是可爱死了，好想捏一捏呀。哎呀，宝宝啊，天道他知道错了，这不是不好意思自己跟你们说吗？怎么会没有报酬呢？5万功德怎么样？10万，少一点都不行。6万。12万，你要这样跟我讲，那我就2万一次往上加啦。别，10万就10万。你现在就给我爹，不赊账，以我这里的家为起始点，多给我们画一些符，别讲价啊，不然就不去。大爷骂骂咧咧的画了一沓符给长安，然后迅速离开，准备去薅天道补充功德。还没走远，又被郝大儿拦住了。哎，爹，再加2万，不然不去。大爷跳脚想骂人，想到打不过，委委屈屈的又多给了2万。郭老六坑了亲爹一把，就开心的放过了他。至于他爹会怎么坑天道，那是他们老头之间的事儿。这次出门带的还是大一和高一，其他5个也没意见，他们忙着赚银子，没空出门。长安这次没有进空间，是被他爹拎在手里过来的。北地的流放之地地广人稀，而镇妖塔就在一处荒野中，四周了无人烟。
半人高的积雪白茫茫的一片。是哪个神经病跑这儿来玩了？不怕被冻死？长安仰头看向高塔，想起了前世看过的电影9层妖塔，不过这个更高，它有17层。什么妖要用17层的塔来着？爹，里面住的真的是妖吗？不是妖，是魔。当初天道要送他们离开这个位面，他们自己不愿意走，这才被封在此处。他们比较特殊，不死不灭，只能封印。有很多吗？3个。记得有一世他把他们放出来过，相处的还挺好的。他们一个叫魑，一个叫魅，一个叫魍魉，修为还行。长安的关注点是3个魔住17层楼，一个魔可以分5层，还剩2层用来堆杂物，居住面积很宽裕。爹，你怎么不早说有这个地方啊？早知道就可以搬到这里来住，我们可以住顶楼，住得高望得远。平房小院住久了，也想住楼房，换着住。顾老六万万没想到，他闺女的关注点在这里。这座塔比那3只魔更有吸引力。要不等会儿我把塔搬进空间，回去就放在海边。想住塔，我们就可以住塔里；不想住了，又可以回小院子里。可以，里面的魔会不会同意啊？长安抓着顾老六的头发晃了2下。闺女，你轻点薅，要秃了。放心，他们会同意的。还未走近，就听见塔里传出怒吼声，塔门被震得摇摇晃晃，随时都有倒的风险。顾老六腾出一只手，划破食指，用血在虚空中画了道符，封印在门上。摇摇晃晃的大门瞬间固若金汤，也把里面的怒吼声隔绝在内。顾老六带着长安穿门而入，直接把在里面发癫的3只魔给震傻在原地。长安的下巴搭在他爹的头顶上，一大一小认真地看着眼前披头散发、衣衫破烂的3只魔。他们周身黑气萦绕，有2只魔的眼睛是红色的，像是极品的红宝石，另一只的魔的眼睛是紫色的，神秘又璀璨。顾老六自顾自地给长安介绍：闺女，那2个红眼睛的，左边的是魑，右边的是魅，紫眼睛的叫魍魉。哎，我要把这座塔搬到别的地方去，你们有没有意见？魍魉上前一步，有些疑惑地问道：你要搬到哪里去？搬我家去。理直气壮的，像是在拔一棵小树苗。这人脑子有病吧？谁好人家会在家里放座镇妖塔？你搬得动就搬走呗，反正我们也出不去，去哪里都一样。魑和魅也点头表示赞同，眼看就能出去了，没想到来了个变态，这封印就算他们再修炼个1万年也解不开。商量妥当，顾老六没有马上就搬，他在等一个人。那个毁坏封印的人确实有点本事，可惜心术不正，想坐上姬国国师之位，竟把主意打到了镇妖塔上。倘若3只魔破封印而出，那人凭一己之力根本没有镇压的能力。顾老六驮着长安在一层层的逛镇妖塔，下面3层都是空荡荡的，直到第4层才像点样子。3只魔跟在后面不敢吱声。这人的气息好可怕，不敢惹。他们皮厚锤不死，但是会痛，该怂得怂。整座塔上就没找到点什么有价值的东西，除了第10层有个幻境，再往上又是空荡荡的。爹啊，这是哪个吃饱了没事干的建了17层的空塔？关他们3个有1层就够了呀。闺女儿，1层就不叫塔了，那就是个房间。这曾经是座试炼塔，能从1层闯到17层的寥寥无几。他驮着长安一直没放下，就算是徒步爬17层塔都背得稳稳当当。从顶层的窗户出来，去了塔顶，父女俩站在塔顶眺望远方，那里浩浩荡荡的一群人艰难地行走在雪地。顾老六像是恶作剧般，等那些人走近了些，他双手结印，眨眼间塔就和他们一起消失在了原地。那群人吓得愣在原地，
为首道士装扮的老头却很焦急，这是他扬名的好机会，不能就这么消失。老头一连祭出好几张符都不明消失，他跑到原本放塔的位置，这里只剩下一个大坑，跟着他来的人不敢上前，还后退了一段距离。郭老六也没有在这边停留，瞬移回了岛上，回来就把塔移出了空间，放在了田地的另一边。就这样，这处海岸多了一座高塔，3只魔继续被关在塔里。长安有时会去塔里玩，他们就想哄骗长安放他们出去，最后被长安坑出了牢底，一坑一个不吱声。冬去春来，又是忙碌的季节，一家人谁也没偷懒，全去了地里。闲着也是闲着，不如去种地玩。长安和顾老六就这么想的。红薯在空间里育好了苗，省了在外面育苗的时间，现在就可以种植。春耕时，萧绵也在家里帮忙种地，把卖瓦的生意放在了一边。长安见他老六爹坐在地里发呆，这是很少见的事儿。爹，你在想什么啊？在想，这个位面都平稳了，我们怎么还没法离开啊？有可能是你爷爷不让我们回去。他不是打不过你吗？打不过并不代表他不能做别的事情。他越想越觉得肯定是老头子在背后下黑手。那就待着呗，在哪儿不都一样，说不定回去还没那么好玩。长安无所谓在哪里，如果非要选一个地方的话，他还是更愿意待在这里。闺女儿，其实我们可以换个地方玩，也不是非得在这里。顾老六在一个地方待不住，久了就总是想着往外窜。那你想要去哪？长安实在是搞不懂这老父亲，跟个有多动症的小朋友一样。我们回去对岸吧，去到处走走，到不同的地方去生活。爹，你要是这样的话，我们就不适合种地。你看，每到一个地方就得要重新开始，是不是很麻烦？长安实在是不想挪窝，他们已经搬了3个地方了，在这里只住了4年，现在他爹又想走，外面也没什么好看的呀。顾老六见闺女儿完全没有想出去玩的意思，继续劝说。不麻烦的，这些东西我们都能带走，换一个地方直接放出来就行。那也麻烦，要不再住几年吧。爹，其实呢也是可以不搬房子的，不是有顺移符吗？想去哪儿就去哪儿。但是我想搬别的地方去住啊。他是觉得在一个地方住久了没意思，海景他看腻了。长安实在拗不过他，看他坐在地上像是不答应就不起来的样子，抬起满是泥土的小胖手，在他爹头上揉了几下，手上的泥擦干净了。闺女儿，这是爹的头，不是抹布。顾老六顶着一头泥进了空间清洗。长安问旁边的大衣：你们想出去别的地方吗？小主人去哪儿，大衣就去哪儿。他们是傀儡，主人在哪儿，他们自然在哪儿。但是他很开心，因为小主人有在询问他的意见。想放眼整个傀儡界，也没有几个能像他们7个像正常人类一样生活的。